如果你咳嗽一直好不了，不管有没有痰，白天咳还是晚上咳，只要是反反复复不见好，最有可能就是下面这3种病。第一种就是支原体肺炎引起的咳嗽，开始是干咳，慢慢这个咳嗽就越来越剧烈，咳粘性痰，偶尔还伴有血丝，时间长的1个月都好不了。这个时候你单用止咳药是不行的必须用像阿奇霉素这样的抗生素，再联合清热化痰的止咳药一起使用。比如阿奇霉素加吉制糖浆这样联合用药。吉制糖浆呢，它有清热宣肺、止咳化痰的功效，主要就是用于外感风热导致的咳嗽表现为发热、恶寒胸膈满闷、咳嗽咽痛等等阿奇霉素对阴，吉制糖浆对症，双管齐下。第二种就是特殊类型的哮喘，也叫做咳嗽变异型哮喘，它和普通的哮喘那种喘憋它是不一样的它是以咳嗽为主要症状，而且是干咳、无痰或者少痰晚上咳得特别厉害。这肺部的一些常规检查一般也没什么异常但是单吃止咳药效果是不太好的，所以一般采取联合用药，比如像这个布地奈德这样的吸入性的糖皮质激素，加上像沙丁胺醇这样的支气管舒张剂，再加上吉制糖浆，这3种药物联合。第3种呢，就是胃食管反流性的咳嗽这种除了咳嗽以外，它还伴有反酸烧心。因为这种咳嗽主要是胃和食管的问题导致的，所以止咳药它是无效的，一定要先解决胃食管反流的问题。比如可以吃一些像奥美拉唑这样的抑酸药，还有多潘利酮这样的促规动力药。所以如果你的咳嗽一直不见好，一定要从这几个病去考虑。当然具体怎么用药还是要听医生的像支气管肺炎或者咳嗽变异型哮喘就去看看呼吸科，胃食管反流呢就去看看消化科。你学会了吗？转发出去，让更多人知道。